非常感谢哦，今天这么多的专家学者，那还有关心有关于婚姻平权，要修正民法还是制定特别法，很多团体啊的代表到院里面啊提供高见，那能够作为我们在立法上面啊的参酌。我早上因为要去基隆关啊，去看我们那边有关于食品查验实际上面的能力啊，作为评估开放日本辐射产品，我们到底是不是有确切的能力可以执行啊？所以早上没有来。那不过上午完了以后，我下午啊就赶来啊，坐在那边很仔细啊聆听正反双方啊不同啊的看法。那老实说啊，关于婚姻平权这件事情，不管是我个人的立场，还是时代力量党团啊的立场，我一样在这个会议室做法案的说明的时候，我想我已经表达的蛮清楚的。那不过尽管是这个样子啊，今天来参加这个公听会，其实对于我个人来讲，我还是觉得获益啊良多啊。虽然我听到了一些，譬如说像我今天才发现我的器官的主人不是我自己的，是对方的，然后承认同性婚姻有可能会导致性解放甚至世界崩坏这样子啊的论点。那不过对我个人来讲，可能在更对于自己之前所抱持的立场更加确信以外，那我也更深刻啊的体认到啊，就是说这些言语啊之所以可以被传播，其实都是因为我们这个社会啊，这个国家，我们对于宗教自由、对言论自由啊，已经提供了相当啊的保护了。那当然，在实质啊的内涵上，也让我看到了，或许不同的宗教在面对爱、包容、尊重这些价值的时候，有不一样的看法跟层次。在同一个宗教里面，面对爱、尊重、包容这些价值的里面，似乎也有层次啊不一样的表现。那这些不同宗教内涵的表现啊，可能都会影响啊每一个人对于这些宗教信仰他们核心啊的看法跟内容。我大概比较今天我大概整个听完了，我大概比较能够理解啊，就是有一些反对修改民法的朋友啊，他们事实上一直在讲的一个观念呢、啊，是婚姻的这个概念，他希望是一男一女专属性的权利，就只有一男跟一女可以拥有啊，其他的不可以，不管你要叫他什么样子的名称。那这样子的观念其实不仅仅呢，是让我想到了说，以前女权主义运动者，当还只有男人可以投票的时候，我们男人很聪明啊，想了一拖拉骨的理由啊，说女人为什么不能投票？那如果投了票，这个世界啊会变得怎么样？那过去的那些困难，我们的前人克服了，那让现在。我相信女权平等的观念啊，已经成为一个普世啊的价值了。也让我想到啊，刚刚有一些学者啊所讲到的，以前黑人在争取平权的时候，白人啊所讲出来的话，你们跟我们不一样，我们有的权利你们都有，但是请你们不要跟我们站在一起，隔离，但是却平等。那这样子一个歧视的年代，在很多人共同的努力之下也走过来。今天早上我不在，但是我辗转从媒体的报道上面啊，看到说有先进认为啊，说我们如果要保障视障者的话，也不需要在所有的人行道上全部铺满了引导的视障端。但是我自己感受到的是，这些朋友啊，
他们没有要求要在整个人行道上铺满四张砖啊，他们要求的是这个人行道我们大家一起走好不好？我也只希望走在这个人行道上，不要把我赶到马路上，也不要把我赶到暗巷里。我对这些今天的讨论特别有感触啊！我昨天晚上刚好跟来自于丹麦社会民主党负责外交事务的一个朋友，我昨天晚上跟他吃饭，他自己本身就是一个同性恋者，那他的爱人、他的伴侣是一个台湾人，因为台湾并不承认，所以他的伴侣现在跟他选择住在丹麦，因为只有在丹麦，他们才能够享受到那样子一个制度性的保障。他们很担心，如果他们生活啊是在台湾的话，接下来他们两个要怎么样相互扶持，相互走完这一生。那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跟大家报告，我从不管是这位丹麦社会民主党的朋友，还是从他台湾的伴侣，我在他们的身上，其实我看不到今天在公听会上所描述的那么恐怖的现象。我也可以跟大家报告，他们绝对不是蟑螂，他们所展现出来的包容，他们所展现出来的尊重，我相信就像跟我还有很多其他异性恋的朋友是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好，谢谢。包容他们吧，谢谢。好，谢谢黄委员。